好，各位网友大家好，为大家展示的是这个宾士配的主机Baker 这个 B2140的古董型的主机它只有卡带跟广播的功能。那我们现在已经改装成蓝牙音乐主机，然后为大家展示它的蓝牙的音效，还有同步的效果那上面这一台平板已经连接上这个蓝牙了你看都没有耳机接头那我们直接测试这个音效忘記他，等於忘掉了一切，等於將風和香拋掉，遺失了自己。忘記他，等於忘掉了歡喜，等於將心靈也鎖住，同苦痛一起。從來只有他可以令我欣賞，將心靈也鎖住，同苦痛一起。銘心刻骨，來永久記住，從此永無盡期。好，展示到这边，谢谢各位的观赏。